了，立刻滚出我的酒店，否则我不介意在山海市发动一场诡异战争。就算你们联手，在我的地盘也休想讨好。老板触及核心了，拦住他！你们竟为了一个人类，不惜与我全面开战！玲珑，你弟弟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什么永业教堂和血色银行会为了他不惜和天鬼开战？不可能，明明就是个废物。为老板打架，能不能少了我老毛？在我的场景里，就算你们3个联手，也是徒劳，森罗万象。废物东西，还敢来纠缠雪晴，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雪晴，为什么？林峰，3年前你是有钱有势，但现在呢？你连8万鬼币的彩礼都凑不齐。浩哥可是血色银行的正式员工，月薪1万鬼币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既然这样，那你把我之前给你的7万鬼币彩礼还给我！喘气都费劲的废物，也配提彩礼？再啰嗦，我找2个诡异把你活吞了。对了，明天晚上我和雪晴会在永业教堂举办婚礼，到时候可以过来赏你口吃的。血色银行、永业教堂，给我等着！检测到宿主强烈的消费欲望与生存执念，无限消费系统请求绑定。无限鬼币，立刻绑定！绑定成功，欢迎您宿主，请设置您的初始鬼币金额。10万，先给我来10万鬼币！初始金额设定成功，10万鬼币，系统规则激活，本系统资金每小时复利100%，请宿主在24小时内将所有余额消费完毕。10万，1小时变20万，2小时40万，24小时后，那是1.6万亿！天啊！如果花不完呢，会有什么小惩罚？任务失败将被当场抹杀，永世不得超生哦。友情提示：消费必须为宿主自身正常消耗，不可赠与、转账、丢弃或用于储蓄，否则将遭受未知惩罚。这是什么鬼系统？一瞬间的辉煌，胜过100年的苟活。好，今天就让我疯狂一把！我倒要看看，我林峰今天到底能花掉多少钱。林峰，再拿不出7万鬼币，你这个小胖子朋友可要变成我们的特色点心了。峰哥，别怪我，千万别过来，这王八蛋出去！7万鬼币买他一条命，1分不能少。你敢动他一根汗毛，我拆了你的赌场！有才，等我！哦，还真来了。钱呢？7万鬼币，拿来吧。7万？那可是普通诡异10年的工资，他怎么可能拿得出来啊？完了，还真回来送死了！峰哥，那是你全部身家了，不能给他呀！检测到宿主陷入抉择困境，贴心服务开启。选择1，破财消灾支付7万9人，但会受到系统违规惩罚。选择2，以攻代守，临时获得逢赌必赢体质，所赢资金全部计入账户余额。我选2。逢赌必赢，体质已加载，祝您游戏愉快。我要跟你赌命、赌运、赌一切。我调查过，
这两人毫无背景才敢做局，但这10万鬼币，他从哪儿弄来的？不管了，10万鬼币抵我赌场2个月营收，必须吃下。哼，想赌？可以，你得先把欠我的7万还了，总不能拿我的钱来跟我赌吧？好，支付成功，当前余额3万鬼币。峰哥，不能赌，他们出钱，我们赢不了的。小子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我们鬼鬼乐赌场童叟无欺，再敢污蔑，老子撕了你！哼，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第1个小时结算完毕，复利奖励到账，鬼币加20万，当前总余额23万鬼币。我操！20万瞬间到账，他干什么了？23万鬼币，这够我花几辈子了。他打进了血色银行金库吗？人类怎么可能有这么多钱？现在可以开始了吗？就赌骰子，简单点。好。峰哥，完了，没有鬼印庇护，在所有鬼异眼里，我们就是一块行走的肥肉。没错，获得鬼印才能让你们安全的活下去，而获取方式嘛，自然是完成我们发布的场景任务喽。鬼鬼乐赌场场景规则变化，玩家赌输1次即可通关场景，下单最低额度23万鬼币。修改场景规则，剥夺鬼印，这就是你的最终手段了。我选择23万鬼币，全押。小子，如果你敢赢，就算你拿到钱，没有鬼印，我们瞬间就能撕碎你。所以你只能输，只有输光这23万，你和你朋友才能像狗一样爬着离开这里，换一条贱命。23万鬼币我必须吃下，这样事后把在场的所有人类都处理掉了。修改规则这种事情，鬼律师也不会知道这里发生了什么。我跟了。峰哥，完了呀！赢了是死，输了也是倾家荡产，我们怎么办呀？别怕，谁告诉你没有第3条路的？买定离手，大还是小？你先买。好，那我买豹子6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他为什么这么生气啊？这个林峰找到了第3条路。他买中 BOSS， 正常屠杀是100倍，如果他还是庄家，按规矩还能再翻100倍，23万的1万倍！我的天哪！是23亿！如果真是 BOSS 6，赌场赔得出23亿吗？赔不出，老板就得死。如果不是林峰曙光丹暂时保住了命，本来必死的局让他盘活了，太厉害了！峰哥，你太牛逼了！所以，老板，23亿鬼币足够买下你这条命了。没道理，这场赌局只有我们赌赢，而你永远稳坐钓鱼台。你说呢？它可以影响赌场的普通规则，但绝对无法修改最核心的铁律：输钱必须支付，否则规则会亲自将它抹杀。老板，我们所有装置都失效了，完全影响不到投资结果。赌局作废，你们可以滚了。这样最好，既不用赢那要命的钱，也解决了眼下的麻烦。检测到宿主凭借自身智慧化解危机，并未依赖系统能力，表现优异，特此奖励血色银行1000万鬼币存款，你已成为银行尊贵大客户。啊，这算什么奖励？这明明是惩罚！请问哪位是林峰先生？林峰先生，鉴于您是我行最尊贵的客户之一，我奉命亲自为您送上至尊血卡。至尊血卡那是什么啊？我只听说过青铜血卡、白银血卡、黄金血卡、至尊血卡，闻所未闻。黄金血卡就需要100万鬼币存款，那至尊血卡门槛难道是1000万？ 1000万！
持有此卡，您在我行所有业务享有最高优先权。同时，根据协议，本行将为您提供一项基础服务，为您永久性固化鬼印状态，无需再参与任何场景任务。这是永久固化的血色鬼印，是您至尊身份的象征。你们一定搞错了，他的余额明明只有20多万，怎么可能？林峰先生在10分钟前向我行固定存款1000万鬼币。1000万，我这辈子见过的鬼币加起来都没他的零头多。20多万我还能硬抢，1000万，这是能调动鬼律司的力量了，我完了。我错了，大佬，是我有眼无珠，你大人有大量，把我当个屁放了吧！我愿意出10万，不100万鬼币买我这条贱命。你认为林峰先生会缺你这点钱吗？又加了1000万，这钱到底该怎么花？我把这鬼鬼乐赌场场景送给您，以后我给您当牛做马，求您饶我一命。这还像点话。恭喜宿主成功接收诡异场景鬼鬼乐赌场，获得场景附属流动资金加200万鬼币。不止增加了1000万消费额度，还让我白赚了200万，这也太恐怖了。我能不能直接把赌场送回去？检测到宿主危险想法，温馨提示：宿主不可无故非消费性赠与他人金钱或资产，否则将承受严厉惩罚哦。尊敬的先生，看来一个赌场并不能让您消气，需要我立刻联系鬼律司惩治他吗？不用。等等，所以现在我成了这鬼鬼乐赌场的老板？是，不过希望您别轻易开除员工。被场景开除的鬼异，没了工作和归宿，就只能沦为朝不保夕的游魂。我知道了。那我先走了，林先生，记得打给我哦。峰哥，你还是我认识的那个峰哥吗？你怎么这么有钱了？如假包换。林老板，那我现在可以走了吗？走？为什么要走？果然，他还是不肯放过我。我的鬼异回来了，而且直接通关了鬼鬼乐赌场，这个月可以不用参加鬼异场景了。谢谢大佬。大家可以离开了，后续鬼鬼乐赌场会进行升级改造，欢迎各位常来玩。所以规则不能随意修改，否则鬼律司会严惩，包括我刚刚直接恢复大家鬼印的事儿，也算违规。是的，该说的我都说了。林老板，您能放我走了吗？你走了，我的1.6万亿怎么办？有了，发工资也算是消费吧。大家现在工资多少？牛头马面500鬼币玉，70个普通员工100玉，外面还养了10个打手，50鬼币玉。老板，如果您觉得工资高，我们可以降。不，太低了。警告：薪资调整上限为现有基础的10倍。想花点钱怎么就这么难？听好了，所有人工资翻10倍。至于你，我给你月薪2万，继续管理赌场，你愿意吗？愿意，老板。从今以后，我们为您马首是瞻。我1000一月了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多少？5000鬼币1个月，这抵得上血色银行的正式工了。另外，月结太麻烦，从今天起，工资日结，现在就过来领钱。老板慢走，欢迎老板随时视察。老大，那新老板说的以后赌场故意输钱给人类，真的没事儿？废话，新老板要的是开心，是场面，咱们就输钱，怎么了？老大，新老板还说无限招打手，月薪500。我有个表哥。闭嘴！你们以为新老板真缺打手？500鬼币1个月，还不限数量，这是要培养自己的核心班底。立刻给我联系山海市所有叫得上号的鬼异，我们鬼鬼乐要起飞了！
所以，峰哥，接下来20多个小时，你要花掉1.6万亿，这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当然是买。李经理，你来一趟。我要买永业教堂，你能操作吗？永业教堂价值约为500万鬼币，不过据我所知，主教大人没有出售意愿，除非什么？除非您亲自和他沟通。联系他。你这卑微的人类虫子，胆敢觊觎我的神圣殿堂！600万！狂妄！我岂会！800万！人类，你这是在亵渎！1000万！永业教堂是无知心血！2000万！李经理，合同可以马上签吗？我立刻传输给您。签完了，现在它是你的了。不急，我一个人类买下你的教堂，你以后在诡异圈还怎么混？精神损失费、员工跳槽的抚恤金和你继续管理教堂的酬劳一起，我出3000万打包收购教堂，并雇佣你和你全体员工。老板，从今往后，萨格尼斯愿为您效命。第3小时复利到账80万鬼币，当前总余额303万鬼币。我先支付你300万定金，24小时内给你结清尾款。3个小时花掉300万，但这速度离1.6万亿还差得远呢。萨格尼斯先生，林先生答应你24小时内支付就绝不会拖欠，难道你认为他会拿300万跟你开玩笑？当然不会，老板您误会了。您什么时候来教堂视察，我一定准备好最隆重的仪式。我记得3个小时后，永业教堂有一场婚礼。是的，老板，是血色银行的一个员工租借了场地。那我3个小时后过去。好的，老板，我立刻去安排。您真是太厉害了，3000万鬼币，眼睛都不眨一下。我可是有1.6万亿，前10的诡异场景全买下来也花不完呢。不知道你们血色银行卖不卖？血色银行不只是银行，也是上海市诡异的最高管理机构之一。鬼律司绝不会允许银行被买卖的。但是，若有您身后那想象中的庞大势力支持，或许一切皆有可能呢。势力？李经理，交易完成了，您请回吧。我走不了了呢，银行下了死命令，要我全程陪同您完成资产验收，所以接下来我会陪您一起去永业教堂哦。本来只想和有才来的，结果这女人先是诱惑，又是要寻死觅活，非要跟来。不过，她办事效率倒是真高啊。听着，教堂刚刚被一位了不得的大老板收购了，他今天会来视察，你们给我放聪明点。是，主教大人，我们知道了，一定不会给您添麻烦。浩哥，你真厉害！收购教堂的大佬竟然也给你面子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哼，你老公我毕竟也是血色银行的正式员工，等会儿大佬来了，我们好好表现。要是哄得他开心，随手打赏的鬼币都够我们逍遥一辈子了。林峰，你这个废物，还真敢舔着脸来啊！请出示请柬。瞎了你们的狗眼，不看看我们是谁？联系一下萨格尼斯吧，别为难他们。林峰，没想到你竟然真的死皮赖脸的跟来了。你们是什么人？大家看看，这是我前男友，一个穷的叮当响的废物，现在不止租了身行头，还租了个女鬼来撑场面，真是笑死人了。我告诉你，穿得再像个人，废物还是废物，我是不可能跟你复合的。你就那么自信？自信？诡异降临前你是个靠家里的废物，降临后你连鬼币都挣不到，你什么底细我能不知道？
林峰，识相点，赶紧滚！今天有位大人物要来，这2位是鬼律司的大人，专程在此迎接。你在这里闹事，冲撞了大人物，死100次都不够。哦，我好像见过你，你是血色银行的普通员工吧？既然知道，还不赶紧带着这个废物滚蛋！小妹妹，听姐姐一句劝，拿了钱就赶紧走人。这种废物男人，离他越远越好。如果我今天非要进去，冥顽不灵，最后检查，再不滚，将以扰乱诡异场景罪将你2人逮捕。哎呀，鬼律司好大的官威啊！这2个结婚的小丑，加上你们这2个有眼无珠的东西，真是瞎了狗眼。你敢辱骂执法者？萨格罗特少教主到！鬼律司好大的官威啊！看来今天是打定主意要拦着我们。最后警告，再不离去，格杀勿论。永业教堂少教主到！我父亲请2位来，这点小事都处理不好？少教主，就是这2个没请柬的穷再来闹事，还想硬闯我们的婚礼。在下血色银行正式员工陈浩，这2个人口出狂言，蔑视永业教堂威严。萨格罗特少教主，你们永业教堂的待客之道就是任由看门狗对着贵宾狂吠？他敢这么跟少教主说话？有意思，今天能看到血剑教堂呢？贵宾，我呸！林峰，你个废物，租了个傻子女友，敢这么对少教主说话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一个出来卖的，也配质问少教主？喂，编号 HS7H4，员工陈浩即刻开除，全球诡异世界同步封杀。喂，员工陈浩现单方面开除，列入行业永久黑名单。一句话开除我血色银行的身份？你难道是？够了，一个血色银行的低级员工身份而已。瞧你那没出息的样子！今天是迎接新老板的大日子，算你们撞在枪口上。我不管你们有什么背景，敢在这里闹事，我让你们永世不得超生！少教主发怒了，这2人完了。永业教堂和血色银行平起平坐，少教主的权势岂是一个银行职员能比的？对，得罪了少教主，你们死定了！浩哥别怕，等他们死了，你的身份肯定能恢复。没脑子的东西，你爹就是这么教你的？你的脑子是怎么长的？他都做到这个地步，你们就从来没想过查一下他的身份？你们找死！少教主息怒，直接杀了他们，太便宜了。我们直接动用权限剥夺他们的诡印。剥夺诡印，那比死还惨，会沦为所有诡异的公共口粮。好。权限不足，请申请核查权限。最高警报，权限锁定。大人，小的有眼无珠，求大人饶命！不可能，他明明是个废物啊！她是一个废物，但这个女人，对，我想起来了，她是李梦经理，血色银行6大经理之一。血色银行的李梦经理，这对新人疯了，竟然得罪到他头上。血色银行经理，那是有点麻烦，但是今天没人可以在永业教堂闹事。父亲，有人闹事，我要调动永业神卫进行镇压。那我再给新老板准备晚宴，听他家的也别烦我。转了，领最高权限，务必保证婚礼顺利进行。你们必死无疑！永业神卫，传说中教堂真正的底蕴。听说100年前，就是他们成功刺杀了血色银行的一位区域行长。你们竟敢帮他们！少教主，住手吧！
那个李梦是血色银行的经理。树瑶是那个男人的身份，他是……你们这两个叛徒，我要向鬼律司投诉你们渎职！对，投诉你们两个闯祸，都是你们惹的祸，去死！滚开！永夜神卫，全部出来，给我碾碎他们！这场闹剧该结束了。以我血色银行山海市分部经理李梦之名，申请调用银行终极威慑权限血月审判。你疯了！为了这点事，你动用终极武器！现在停下你的永夜神位，跪下道歉。胡闹！父亲，启动底蕴吧，跟他们拼了！你这个逆子！李经理，万分抱歉，是我教子无方。老板，这一切都是天大的误会啊！老板，这个男的就是永夜教堂的新老板，今天最大的贵宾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是他？他只是个废物！啊，假的，一定是假的！老板，我不希望再看到他们两个。明白。遵命，马上带走。老板，这是我儿子萨格罗特，他虽然冲动无脑了一些，但是希望老板您手下留情，饶他一次啊！这个是随手3000万买下永夜教堂的汉人呐，得罪不起啊！没想到这就是我们永夜教堂的新主人，那两个贱人都是他们害我。外面那个低级员工的婚礼不值一提，这里为您准备的私人欢迎宴会才是重中之重。今天宴请了山海市所有叫得上号的人物，来共同见证您执掌永夜教堂的荣耀时刻。知道了。您看，这酒水是山海市排名前10的幽冥血酿，取自……山海市排名第1的酒水是什么？是鬼毛酒，由10大场景之一的远郊酒厂特供的，产量极低，价格昂贵。全换！今天的宴会所有酒水全部换成鬼毛酒。这些菜也太简单了，最好的菜是哪里？是天鬼大酒店的宴席，最为出名，也最难预定。那就换，全部换成天鬼大酒店的顶级宴席。老板，这样全部升级下来，预算恐怕要多花500万贵币左右。这种规格的晚宴在山海市还从未有人操办过。支付成功，余额减少500万贵币。钱我有的是，换。老板，这位是鬼律司的司长白木星君大人。鬼律司司长拥有看穿人心的能力，所以他才能坐稳这个位置。鬼律司明面上是山海市最大权力机构，监察所有诡异场景，维持秩序。按照惯例，可以适当送一些钱给鬼律司，保个平安。正愁没地方花钱，时间过去了7、8个小时，复利的额度越来越大，花钱也越来越难了。这种送钱合规吗？大家都会这样做。我们血色银行和永夜教堂每年都会捐赠一笔，虽然不那么怕他们，但被他们找茬也很麻烦，这属于默认的范例了。还是要给的，这样我们在自己场景里能有一些自由度，尤其是您是一位人类，可能需要送的更多一些。说起来，为什么这宴会里一个人类都没有？山海市早已沦为诡异的天堂，人类目前还没有出现真正的强者，只有一些反抗军，但他们路走错了。他们固执的要反抗我们诡异，以卵击石，不像您背靠神秘势力。系统，我要是捐赠鬼律司算违规吗？不算违规，但捐赠金额不可超出该场景历史常规捐赠额度的10倍哦。一般捐赠惯例是多少？默认的10大诡异场景，每年在100万到300万贵币之间。我们永夜教堂往年都是100万，但这一次您要以人类身份正式接管永夜教堂，最好多给一些，以示尊重，也买个清净。这什么饭菜这么难吃？这什么味道？
天轨大酒店就这水平？天鬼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天轨大酒店还从来没给人类办过宴席，给人类办的宴席就只配是这个品质。这什么酒？明明是水呀！阿毛，你又是什么意思？天鬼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，人类的宴席不配用我的鬼毛酒。这可是2个10大诡异场景一起发呢。对呀，单独一个可能比不过永夜教堂，但是2个一起，永夜教堂也扛不住。这俩诡异场景买了的话，大概多少钱？这俩场景的规模和底蕴都不如永夜教堂，实际价值加起来恐怕需要1000万鬼币，正常价格。第8小时结算完毕，复利奖励到账，鬼币加2560万，当前流动总余额3960万鬼币。温馨提示：下1小时预计到账金额为5120万鬼币，请宿主加快消费速度。好大的口气啊！这是想把我的远郊酒厂和天轨大酒店一起收了？小朋友，我告诉你，有时候有钱不是可以为所欲为的。主教，你跟这2个家伙熟，你感觉我出多少钱，他们会愿意卖掉自己的场景？胡闹！诡异场景乃是诡异世界的根基，其归属需遵循鬼律司制定的规则选拔认定，岂容你在此随意买卖？鬼律司亲自下场定性，老板已经站在整个山海市的对立面了，他怎么还笑得出来？百目星君，此地喧闹，可否请您移步后殿一叙？主教，安抚一下在场的各位，我很快回来。李经理，这里也麻烦你照看一下。司长，我初来乍到，不懂规矩的地方还请多包涵。今年永夜教堂向鬼律司的捐赠，我打算按最高规格来。不愧是首个买下诡异场景的人类，果然大气。但是鬼律司需要维持山海市稳定，你买下一个永夜教堂，已是人类翘楚，再买恐怕会引起恐慌，与大局不利。而且你也别想利用永夜教堂去打压其他场景，鬼律司不会允许。哼，自从知道惯例可以花钱，别的不好说，但鬼律司一定可以用钱砸穿。司长大人，您误会我的意思了，我说的顶格可不是300万。哦，所以是我一个人类贸然成为永夜教堂之主，定然给鬼律司添了许多麻烦，在300万的基础上翻个3倍是起码的诚意。500万鬼币，这几乎抵得上10大场景1年的总供奉了。但您也看到了，今日大家如此抵触我，想必日后麻烦鬼律司的地方只多不少。这样吧，翻5倍，1500万，全当是预付部分辛苦费。好好好，果然是英雄出少年。但是，司长，我这边还有个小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但说无妨。我从小就有个梦想，就是多买点产业。一个永夜教堂实在是不够。这样吧，一口价，今年永夜教堂的捐赠定为3000万鬼币，24小时内分文不少的打入鬼律司账户。现在这1500万全当是第一笔。支付成功，向鬼律司捐赠1500万鬼币。真的是，我就说一来这里啊，就看林兄弟你一见如故。林峰是吧？以后你就是我百目星君，是咱们鬼律司最好的朋友。天鬼老毛他们那些蠢货根本就不懂你的好啊！司长大人过奖了。那您看，关于我想多买些诡异场景的规定，那些规定，尽管买，只要别一口气把10大诡异场景全包圆了，你随便买。老哥，我给你打包票，谁敢多说半个不字，我鬼律司第一个不答应。老哥，您这可就为难弟弟了。我那个梦想就是集齐10大诡异场景啊！这老弟啊，10大场景乃是基石，这动静确实太大了。算了，老哥，
不好办那就算了。哎呀，本来我还打算，凡是我买下的场景，每年都按照最高捐赠额度的10倍，向鬼律司表示心意呢。哎，算了算了。怎么能算呢？老弟的梦想必须由老哥来守护，买就买10大场景。你就算想把整个深海市全买下来，老哥都给你兜着。从今往后，你就是鬼律司在深海市最好的朋友，没有之一。天鬼，那林峰跟百慕进去这么久，鬼律司不会真站到他那边去吧？不可能，他花3000万买教堂，肯定也是强弩之末。百慕那个只认钱的老家伙，就算他还能拿出几百万，也绝不可能为了他放弃我们。10大场景若多数落入人类之手，山海市鬼律司就会沦为笑柄。规矩比钱重要，放心吧。所以你答应好的那份，放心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一个人类猪老般的东西，也想要成为诡异场景的主人，痴人说梦。我不管他背后是谁，这次就要让他背后的人知道，我们不欢迎人类。我也没想到他们会联合犯案，这下可怎么办呢？不用愁，你的老板比你想象的要富有得多，等着看就好了。好兄弟，以后你林峰就是我百慕星居过命的兄弟，我看在这深海市，谁敢欺负你？这是捐了多少？什么时候见百慕星君对人如此的态度？老哥，我们一会儿再叙旧，容我先处理点小事。放心，老哥我就坐在这儿，有什么处理不了的，随时开口。这变脸也太快了吧！刚才还强调规矩呢，这是给了多少？完了，看来以后山海市要多一个绝对不能惹的人类了。太窝囊了！什么时候我们诡异要被一个人类压一头？小声点，没听见百慕大人都称兄道弟了，你算老几？从刚才的观察看，天鬼对人类的敌意是根深蒂固的，老毛更像是被裹挟的。老板，老毛对人类其实没那么大敌意，想必是被天鬼要挟了。如果要分化，可以从老毛下手。首先欢迎各位前来，也请大家共同见证一件事，我想要收购远郊酒厂。老毛，开个价吧。来了，果然开始了。当面挖墙脚，够狠。你痴心妄想，我和老毛的产业绝不可能卖给人类。远郊酒厂在血色银行的估值里不到500万，我出1000万，老毛你卖不卖？1000万加上永业教堂的3000万，这人类到底多有钱？异想天开，溢价1倍又怎样？卖给人类，老毛以后在圈里还混不混了？不卖。的确，卖给我一个人类会让你在圈子里难做，面子丢了，里子得补回来。这样，我出1500万，多出来的算是我补偿你的声誉损失。2倍价格，他疯了！我们今天可能要见证历史了，一个人类连续收购2大顶级场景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以为有钱就能为所欲为？你刚发现？你打我干嘛？你疯了！那是10大场景之一天鬼大酒店的老板，不想活了。差点忘了，多谢。人类，你找死！天鬼敢拆我老板的台，老子忍你很久了。永业教堂奉陪到底。算你狠。老板不用怕，山海市10大诡异场景，除了血色银行，没人是咱永业教堂的对手。所以老毛，1500万远郊酒厂卖不卖？1500万啊！这些年经济萧条，龟毛酒销量连年下滑，酒厂实际价值连500万都悬，1500万几辈子都赚不来。可是老毛，人类都是不靠谱的，他空口白话，谁知道能不能拿出钱？但没有我天鬼大酒店的渠道，你远郊酒厂迟早倒闭。我拒绝。远郊酒厂已经入不敷出，濒临倒闭了是吗？那鬼律司需要好好查查卫生、安全、消防，我看哪都是问题。鬼秘司，这哪里是战队啊？这支持力度简直离谱。百慕的意思很简单，不卖那就倒闭。多谢老哥主持公道，不过也不必如此兴师动众。都听老弟的，老弟你看着办。这样吧，我一个人类收购诡异场景，的确让你承受了巨大压力。2000万鬼币，这是我最终报价，买下远郊酒厂，同时酒厂所有员工工资翻10倍，而你老毛继续担任酒厂管理者，薪资与主教同级，月薪2万，你看这样如何？2000万，4倍价格，这是来了哪路过江猛龙啊？这人也太他妈屌了！我同意，老板。老毛，你什么意思？
什么意思？要不是为了酒厂那么多兄弟能活下去，我早跟你翻脸了。不就是当年被人类骗过一次，至于害所有人类吗？被骗过？怎么回事？嘘，听说天鬼大酒店刚降临那会儿，有个人类骗走了他一部分控制权。很好，林峰，我记下了。支付成功，向远交酒厂收购项目，支付1500万鬼币，系统余额减少至960万鬼币。哟，这就付了1500万，加上之前永业教堂的3000万，4500万。林峰，你该不会已经没钱了吧？收购远郊酒厂还要分期付款啊？天鬼，你这是在质疑血色银行的信誉，还是在质疑我？林峰在我们血色银行还有1000万定期存款，需要我现在出具资产证明吗？远郊酒厂和我名下其他产业一样，所有员工工资即日起翻10倍。等你这最后1000万花完，我看你还怎么嚣张。主教，天鬼大酒店那个关于人类的事，具体怎么回事？主教，你敢！老板，那个人类叫陈雪，当年天鬼大酒店场景刚降临，他去参加任务，不知怎么就和天鬼对上了。他说了一句天鬼炒的菜不好吃，然后呢？在做菜这方面，天鬼极度自信，一点就炸。两人当场就以天鬼大酒店的部分股权打赌，比谁做的菜更好吃。再然后，闭嘴！菜炒完了，天鬼才发现他们忘了设定评委，而当时规则契约默认的评委就是陈雪本人，自然是天鬼输了，赔了一部分股份。从此以后，他对人类深恶痛绝。哦，居然是这样。天鬼，你的大酒店卖不卖？不可能，我天鬼绝对不会把酒店卖给人类。那好，那我也该亲自参与一下诡异场景了。下一个场景就去你的天鬼大酒店。不行，老板，他的主场规则由他定，您去就是羊入虎口。老板，三思啊！好啊，我一定好好招待你。诸位都听到了，林峰先生亲口所说，要参与我天鬼大酒店的诡异场景，请各位做个见证。差点忘了，他是人类，确实可以参加场景。可那是天鬼的老巢，规则都是他定的，这不是找死吗？老弟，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在他的地盘，他若真要耍花样，老哥我也不好明着插手，毕竟酒店还不是你的。而且他每年也给鬼律司捐赠。老哥放心，远郊酒厂的捐赠会和天鬼大酒店的一起，尽快到位。只要老哥你在规则内把我公平即可。老狐狸，不就是想问远郊酒厂的捐赠什么时候到账吗？拐弯抹角，绝对公平。天鬼，你若敢在场景里耍阴招，明天就让你酒店关门。规则之内，我自然遵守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今天去吧。太仓促了，至少要准备一下。没错，至少也要等明天。有钱能使鬼推磨，最坏的结果无非是违规被系统惩罚。对，这个天鬼讨厌人类对我有利，这样才可以名正言顺的砸钱。不用等，就今天。我操，那人类谁呀？竟然走在一群诡异前面！什么一群诡异？你看清楚，那是天鬼、老毛、百目星君、萨格尼斯主教，全是山海市最顶级的大佬。这个人类什么来头？这些大佬为什么都陪着一个人类啊？这人到底是谁？你们认识吗？各位，欢迎光临天鬼大酒店。那么，林峰先生，请准备迎接场景了。祝您用餐愉快。林龙，我亲爱的没有血缘关系的弟弟，末世刚来时，你卷走全家积蓄，父母因此抑郁而终，也让我落到这般田地，真是好久不见啊！就你这个废物，这里可是10大诡异场景之一的天鬼大酒店，你也敢来送死？林龙，你认识他？认识，当然认识。这就是我跟你提过的，我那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废物哥哥。不管是诡异降临前还是降临后，都是个为了女人不顾一切的彻头彻尾的废物。原来你就是玲珑那个为了女人要死要活的废物哥哥。这话倒也没说错，无论是末世前还是末世后，我都为了沈雪晴倾尽所有，连那7万鬼币彩礼都是变卖最后家当才凑齐的。但我这个好弟弟趁乱卷走家里所有财产，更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我警告你，参加场景可以，但绝对不许拖我们后腿，否则不用诡异动手，我们曙光小队先清理了你。
面对诡异，人类不该团结吗？这女人，那是曙光小队，在通关场景方面很有名的，你别招惹他们啊！你是？你好，我叫上官嫣儿。能来天鬼大酒店的人类大多都有些实力或背景，但我有不得不来的理由。我看你好像也比较弱，不然我们组个队。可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两个在一起，通关率大概至少能提升0.001成。真有意思呀，和一个身份不明的小乞丐组队，这个林峰看来也没什么了不起嘛。天鬼，小心说话，祸从口出。我知道你在打什么主意，但凡事别做得太过分。李峰若死在你场景里，那天鬼大酒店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天鬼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我真不知道这小子给你们灌了什么迷魂汤，不过你们放心，他一定会喜欢我专门为他挑选的通关场景，你们也会喜欢的。这个场景叫做大家来找茬。各位贵宾，今天天鬼大酒店给大家送福利了，我们将启动隐藏场景任务，这个任务的名字就叫做大家来找茬。怎么回事？这个场景任务从来没听说过。确实没遇到过，都打起精神。隐藏任务听起来就不简单。不是说天鬼大酒店的任务流程很固定吗？怎么突然改了？天鬼，你临时更改任务，你这是违反规则，蓄意报复。这个大家来找茬任务早已在鬼律司备案，只因难度过高，一直未曾启用。严格来说，天鬼并未违反规则。场景任务很简单，所有人类玩家都将成为本酒店的尊贵客人。随后，本店的服务员和厨师会为每桌奉上10道精美菜品，这10道菜里有9道是专供诡异享用的佳肴，人类吃了可是会死的哟。而你们要做的就是找出唯一那道对人类无害的菜品，并吃下它，成功即可通关。当然，不排除某些天赋异禀之人吃下一道诡异菜肴后侥幸未死，那么请继续品尝，直到你找到安全的那道菜，或者死亡。1/10的存活率，这怎么能叫找茬？这分明是赌命！正是需要大家运用智慧，仔细观察，找出那道不同的茬呀！混蛋，九死一生的任务，他分明是故意的。九死一生，这难度。冷静，一定有破绽。看来我果然还是那么倒霉，第一次来就遇到规则变更，这个规则几乎是必死之局。跟你的运气没关系，这分明是冲我来的专场招待。很好，我倒要看看你这找茬游戏能不能经得起我的超能力。那么现在，大家来找茬场景任务正式开始。一共12位客人，2人一组，请一一入座。每桌菜品完全一致，但这恰恰是陷阱。规则从未保证每桌的安全选项是同一个。天鬼在诱导我们互相算计，用别人的命来试错。林峰大哥，都一样，这怎么选啊？菜品完全一样，那道安全的菜是否也完全相同？很好的推理，但是规则之内无可奉告。补充一点，选错者，我的员工会提供无痛超度服务，以免诸位品尝到灵魂被侵蚀的极致痛苦。你们有10分钟，超时或选错，鬼印剥夺，届时诸位就是我这群饿坏了的员工们合法的自助餐。互相试毒，前提是安全菜一致，谁敢做第一个必死几率高达90%的炮灰？你们俩现在立刻吃！我们凭什么先吃？你们难道看不出来吗？这个规则就是要让我们自相残杀。我们人类在这种时候不是应该团结吗？哼，他们当然知道，但别人死总好过自己死，人性如此。我的好哥哥，别说的那么高尚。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
这才是末世的真理。乖乖吃吧，万一你运气好吃到安全的，弟弟我还能留你一命。他们逼我们吃完，下一个就会轮到你们就不着急吗？第一个吃九死一生，越往后存活概率越高，所以不会有人帮我们。我知道的，我不该对这个世界再抱有任何期待的。废话说完，一人选一道菜，立刻吃，否则我现在就送你们无痛上路。好哥哥，没想到这就是最后一，你放心去吧，以后你的前女友沈雪晴，弟弟我会帮你好好照顾的。这把枪能杀诡异吗？不能。懂了，所以这玩意儿是专门用来对付自己人的。妹子，别太悲观，这就是人性。他们至少没有主动站出来逼迫我们，这已经算他们心底还残留着一丝善意。至于某些人，已经烂到根子里了。天轨这规则完全堵死了我用钱直接解决问题的路。我先吃，帮你试一道。哎，别动！系统，如果我贿赂这些服务员或厨师，算违规吗？赠与贿赂行为均属严重违规。天鬼太可恶了，这是要把所有路都堵死。他算计好了规则，逼老板要么死，要么违背人性。虽然看不惯他，但不得不承认，这家伙的坏水在诡异里是独一份。你们呐，是不是太小看林峰了？真以为我百慕仅仅是见钱眼开之辈？且看着吧。你在天轨大酒店月薪多少？林峰，你以为我没想到你这手啊？他们全都签了终身契约，工资再低也是我的员工，谁敢收你的钱，我立刻让他魂飞魄散，永世不得超生。你和天鬼大人认识？听着，所有人类，谁能让林峰先吃到菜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我可以在规则之内给他一次额外的提示机会。我的好哥哥，你真是出息了，一个废物还能得罪这种大人，快吃吧，别耽误大家活命。我真为你们感到可悲，这种行为与背叛人族何异？你放屁！活着才有资格谈未来，一个快死的人懂什么？林峰，我不知道你做了什么，但现在立刻选菜吃下去，否则我想天鬼大人会更乐意看到我直接开枪。谁给你的狗胆，敢用枪指着他？一个卑贱的人类也配用枪指着我的老板？是天鬼借你的胆子吗？动他，永夜教堂与你曙光小队不死不休。以后山海市你们曙光小队难混喽。第9小时复利结算完毕，鬼币加5120万，当前流动总余额6080万鬼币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他就是一个废物，怎么可能让3大场景的老板？老板也是你能辱骂的？我忍你很久了。什么意思？这里是我的场景，想公然破坏规则吗？话倒也不能这么说，他们并未直接干涉你的规则执行，只是现身观战而已。鬼律司司长，他也来了。天鬼，我鬼律司固然崇尚规则，但你当真要如此不留余地？你当明白，今日若一意孤行，便是同时与他们3位交恶。单个或许你尚能周旋，3者联手，过了今日，你天鬼大酒店在山海市将举步维艰。司长大人，你这是在威胁我？这一切都在规则之内，就算你们全部与我为敌又如何？今天我必须让他死！峰哥，打听到了，我问了很多人，得到最确切的消息，陈雪她当年根本没有走出天轨大酒店，所以我才去调查陈雪的下落，本想找到持有部分股权的他来破局，怎么会这样？林峰，你打的是这个算盘，想找陈雪来制衡我，你永远也找不到她，死心吧！是不是只要找到陈雪，我们就有机会活下去了？不可能！你一个卑贱的人类小乞丐，怎么可能知道陈雪在哪里？
你绝不可能知道。他知不知道，试试便知。你紧张什么？你知道陈雪在哪里？我只是想确认一件事，确认了告诉你，你有背叛人类吗？没有，这些诡异场景是我的产业。李经理、主教、老毛是我的合作伙伴和朋友，我林峰从未背叛人类。其实我这次来是来找妈妈，陈雪是我妈妈。妈妈赢了部分规则权限后，就再也没能离开。她被天鬼关押在这里，受了无数折磨。我和妈妈有一个很小的通讯器，每天都能听到妈妈受苦的声音，我受不了了，妈妈也快撑不住了，所以我必须来。我想通关场景，找机会救她。我知道妈妈被关在哪里。天鬼，你竟然输不起，违背规则，私下囚禁折磨获胜者。什么？天鬼，对此你需要给鬼律师一个解释。是我关的，那又怎样？人类不过是圈养的牲畜，一个牲畜竟敢算计主人，赢走我的东西，折磨他，天经地义。这家伙和其他诡异完全不同。李梦他们至少能沟通，有利益考量，而他对人类的仇恨是刻在骨子里的。陈雪只是他发泄仇恨的借口。天鬼，注意你的言辞。人类与诡异已达成微妙平衡，共存是现状，缺一不可。切，白木，就像人类养猪，他们会和猪交朋友。我就是痛恨人类，若非实力不够，我早突进山海市所有人类。你知道你妈妈具体被关押的位置吗？3分钟足够了。李经理、主教、老毛，麻烦你们拖住天鬼。带路，我们去救人。谁敢去救那个贱人？我天鬼与你不死不休！闭嘴，别惹事。我们卷进了一场根本玩不起的争斗里，不得不承认，其中一方就是你那个废物哥哥。你好，我是林峰，我想购买你持有的天鬼大酒店规则股份。规则股份？妈妈，林峰大哥很厉害，他买下好几个诡异场景了，他是我见过最厉害的人类，你相信他？你们在说什么？什么规则股份？就是天鬼大酒店的部分控制权限，你当年从天鬼那里赢来的。我知道你要什么了，但你们走不掉。天鬼已经感应到你们进来，他马上就到，他绝对不会放我们离开，尤其是我。为什么？因为根本就没有什么部分控制权限。当年我太贪心，找到的规则漏洞时，让他把整个天鬼大酒店输给我。所以严格来说，你才是天鬼大酒店真正的老板。是我当时赢了之后，天鬼假意臣服，说要给我打工，我竟然还沾沾自喜。可就在他讨论工资的时候，这个混蛋违背核心规则把我打晕，对我百般折磨，强迫我签署了授权协议，让他代管酒店。所以天鬼只有你被迫给予的管理授权，并没有酒店所有权。对，酒店的主人从始至终只有我。你们真要逼我鱼死网破吗？天鬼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们只是在这里做客观战，何时影响了你的场景规则？老板，找到关键了，否则天鬼绝不会如此失态。天鬼认识这么多年，叙叙旧都不行。
火气别这么大嘛！即便被围攻，天鬼的反应也过于激烈了，像是根基被动摇。3秒，立刻滚出我的酒店，否则我不介意在山海市发动一场诡异战争。就算你们联手，在我的地盘也休想讨好。老板触及核心了，拦住他！你们竟为了一个人类，不惜与我全面开战！玲珑，你弟弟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什么永业教堂和血色银行会为了他不惜和天鬼开战？不可能，明明就是个废物。为老板打架，能不能少了我老毛？在我的场景里，就算你们3个联手，也是徒劳，森罗万象。是天鬼，他在用酒店的力量对敌，外界对酒店造成的所有伤害都会转嫁到我身上，他们伤不到天鬼的根本。陈雪，请立刻将天鬼大酒店的所有权卖给我，需要多少鬼币？天鬼虽然只是代理人，但他不断窃取蚕食权限，现在除非有巨大数额的鬼币才能。鬼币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所有鬼异都如此渴望它？鬼币你可以理解为它是我们这个世界运转的根基，如同传说中修仙者需要的天地灵气，鬼异需要吸收它来修炼，维持自身存在，甚至构建和维持场景。原来如此，鬼币竟然是这个世界的力量源泉。那我的系统究竟是什么存在，能凭空创造这种规则层面的能量？可我如今也拥有了几个诡异场景，为何无法直接转化鬼币？因为你是纯粹的人类之身，缺乏转化和吸收鬼币能量的诡异本质，而我被囚禁折磨这么多年，身体已被环境同化，趋于半鬼异火，本可以吸收鬼币对抗，但天鬼用禁制禁锢了我，从未吸收过鬼币能量。那你现在需要多少鬼币才能冲破禁锢，对抗天鬼，真正拿回控制权？很多，多到不可能。年轻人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。燕儿，带林峰先生先离开吧，别再管我了。妈妈，到底需要多少？你说啊！若只是正常购买酒店所有权，或许几百万鬼币便足够。但我要对抗天鬼这些年窃取稳固的权限，扭转规则，需要的能量是天文数字，至少需要5000万鬼币，但这根本不可能。5000万鬼币足以买下好几个天鬼大酒店了。天鬼也是吃定无人会付出如此代价救我，才放心将我囚禁于此。5000万，而且由于酒店规则核心绑定太深，天鬼不死，我无法真正脱离。可若天鬼死亡，酒店规则可能随之崩溃，我也凶多吉少，这几乎是个无解的死局。够了！再打下去，出了2败俱伤，毁了我的酒店，毫无意义。暂时休战，如何呀？我刚才太失态了。林峰在陈雪那边知道真相又如何？只要我不承认，没有实质证据，百慕这老狐狸为了稳定，也未必会彻底撕破脸。最重要的是，林峰绝不可能拿出5000万鬼币。这世上没人会做这种血本无归的买卖，我依旧稳操胜券。系统明确规定，收购天鬼大酒店，根据市场估价，我最多只能出价3000万。若我多给陈雪2000万，帮他翻盘，超出部分肯定被判定为自愿赠与，会触发系统惩罚机制。你难道真的能拿出5000万鬼币？林峰大哥，求求你，只要有一线希望，救救我妈妈，我做牛做马报答你。陈雪女士，我可以帮你，但你需要答应我2个条件。5000万，这怎么可能？第一，这5000万第一部分以3000万的价格将天鬼大酒店的所有权正式卖给我。第二，另外2000万算我借给你的，之后你需要为我打理天鬼大酒店，用你的薪酬逐步偿还这笔借款。
希望借款形式的资金转移能被系统从轻发落，至少别让我再赚钱了。我答应，谢谢你，林峰先生。系统立刻执行交易，支付3000万鬼币收购天轨大酒店，同时借款2000万给陈雪。指令确认，支付成功，扣除3000万鬼币，完成对资产天轨大酒店的收购，借款协议已建立，出借2000万鬼币至目标账户陈雪。妈妈，你真的恢复了！警告：检测到宿主存在规避规则行为，惩罚内容永久关闭，直接收购诡异场景消费途径，今后所有类似交易将被判定无效，无法交易。完了，最重要的花钱方式被封死了，10大场景才收了4个，剩下的时间我要怎么花掉1.6万亿？规则之力正在回归，天鬼，你的末日到了。林先生，大恩不言谢，现在我要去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我跟你一起去，天鬼不会轻易放弃的。我也要去。3位何必为了一个人类大动干戈？不如我们各退一步。不，这不可能！我的核心权限在被剥离。我早就发现，你使用天轨大酒店的方式不像是主人，而像是代理人。天轨，你果然不是酒店的真正主人。天轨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作为曾经天轨大酒店的持有者，你知道违反规则的下场。我陈雪，天轨大酒店规则的唯一合法持有者，今日重掌权柄。5000万鬼币，你真的给了他？你他妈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整个山海谁也找不出几个能随手拿出5000万现钱的。你关你屁事！我就算死也要拉你陪葬。规则反噬！那血色骷髅蕴含着他与酒店最后的非法链接，一旦撞上陈雪，可能引发不可预测的规则混乱。鬼律司裁定，非法权限链接，强制斩断，剥夺。哇！通关了，我们活下来了！多谢陈雪老板，多谢各位大佬。老板，信不辱命，天轨大酒店上下从此唯您之命是从。2000万借款，嫣儿与我必将竭尽所能，尽快偿还。起来吧，酒店交给你打理，我放心。第10个小时结算完毕，请宿主加快消费速度呢。惩罚生效了，收购场景的路子彻底堵死，花钱必须立刻找到新的花钱方法。血色银行定期存款账户已解封，资金1000万鬼币已转入流动余额，当前总流动余额1.232亿鬼币。又多了，花钱必须立刻花钱。主教之前支付的300万只是定金，永业教堂剩余的2700万尾款现在支付。支付成功，向萨格尼斯支付2700万鬼币。老板大气，属下必不负所托。老毛，远郊酒厂剩余的500万尾款现在结清。支付成功，向老毛支付500万鬼币。谢谢老板，酒厂一定给您经营的红红火火。老哥，永业教堂今年的捐赠按约定是1500万，我先付了。支付成功，向鬼律师支付1500万鬼币。老弟办事就是爽快。远郊酒厂和天轨大酒店按10大场景最高标准，每年各3000万捐赠，2家共6000万，再加上之前答应老哥的那笔特别捐赠，还剩1500万尾款。这样，远郊酒厂和天轨大酒店的6000万鬼币捐赠，我先付1500万，加上特别捐赠尾款1500万，总3000万。
剩下的4500万鬼币，我保证今天内付清。好，老弟说什么就是什么，老哥信你。这真是个财神爷啊，可得赔好了。天鬼呀，就是太傻了。支付成功，向鬼律师支付3000万鬼币。6000多万呢，这都快赶上我们鬼律司在山海市1年的税收了。老弟，只要你不挑战鬼律司底线，不把天捅破，老哥保你在山海市横着走。不能一次给完，人和鬼都一样，为太保就没动力了。况且我也需要留点钱应对突发状况。永业教堂、远郊酒厂、天鬼大酒店3个场景都安排妥当了。李梦被银行叫走，主教、老毛、陈雪都回去管理产业，热闹散去，只剩下最致命的问题，系统禁止我再收购场景了。剩下的10几个小时，还有1.6万亿鬼币要花，我该怎么办？峰哥，外面都传疯了，你现在是整个山海市最神秘的人类，收购4大诡异场景，拿到鬼律司司长的私人羽翼，拥有血色银行至尊血卡，永久固化的血色诡异。现在黑市上关于你的身份悬赏已经开到100万鬼币了，但没人知道你是谁。有才，有个事得告诉你，我之前说过，绑定这个系统，要求我在24小时内花光所有钱，如果花不完，我会被直接抹杀。而现在系统封死了我最主要的花钱路子，收购诡异场景。什么？无法再收购诡异场景？等等，你今天已经花了几个亿了吧？还不够？不够，远远不够。看到这个数字了吗？每小时翻倍，现在流动余额还有4000多万，但再过几个小时，它就会变成几个亿、10几个亿，甚至1.6万亿。而我已经不知道怎么花掉它们了。那买人类的房地产，买地皮，把整个山海市都买下来。末世降临3年，人类秩序崩坏，地产早就一文不值，现在空房子多的没人住，我就算把整个山海市的地产全买下来，也花不掉几百万。这么晚了，谁会来？不会是那些打听你身份的人吧？哎，老板，没打扰您休息吧？我们几个管理层过来看看您。其实还有个小事，咱们赌场快没钱了。赌场没钱了？进来说，详细告诉我，赌场现在什么情况？老板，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，我可能步子迈得有点大了。所以你一个不到100平的赌场，按我的意思扩大规模，结果招了1000个员工，还都是提前发整月薪水。是的，按您吩咐，工资翻10倍，普通员工1000鬼币1月，管事5000，我2万。第1个月的工资差不多发光了我们账上留的200万，现在还有100多人的薪水没着落，大概差10万鬼币。哎呦，完了！老板这表情是我理解错了，他说的不是这个意思。老板，是我错了，我这就回去把多招的人都遣散，工资从我的薪水里扣。遣散？不行，绝对不行。不遣散的话，光扣我的工资也不够，老板。遣散绝对不行，我正愁没地方烧钱呢。招人发工资，这简直是系统漏洞啊！不对，是天刀馈赠啊！你没有理解错啊！我的确要组建自己的势力，但你的思路还是太保守。告诉我，现在你手下那1000个员工，如果全部派出去招人，10个小时内最多能招到多少？全部派出去招人，10个小时，一人招1个的话，大概能再招1000人，那大概又要准备100万鬼币发工资，不够。那减一半，招500人花50万。格局打开。检测到宿主计划组建势力，规则补充：势力成员薪资受系统监管，每人每月最高不得超过1000鬼币。我就知道系统这抠门精，每人每月上限1000，也就是说，我想通过发天价工资来烧钱的路子也被限死了。但是人数可没限制。薪资有上限，但人数没有。这1000万鬼币你先拿去。1000万，老板，这是。听着，这1000万是你的招聘专项经费和首月薪资储备金。我要你在接下来的10个小时里，发动你现在所有的1000名员工，让他们用尽一切办法
去招人，不管是诡异、游魂，还是有点特殊本事的人类，只要愿意签契约，来者不拒，薪水就按每人每月1000鬼币算。提前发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今天之内这1000万必须全部花出去，1分都不许剩。能做到吗？能，老板，保证完成任务。10小时花光1000万，招满1万人。去吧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主教，现在主要靠什么业务赚钱？每月净利润多少？老板，这个我们主要承接一些大型仪式、婚礼、庆典活动盈利，不过最近市场不景气，盈利水平有所下滑。具体数字，每月净利润？最近3个月平均下来，每月净利润大概是负10万鬼币。负数，员工的薪资支出并不高，钱花哪儿了？主要是维护费用。永业教堂规模太大，需要持续用鬼币能量进行养护，防止规则易散或建筑死亡，这部分开销很大。如果用鬼币进行全面翻新，恢复到最佳状态，需要多少？大概100万鬼币。我给你400万，用最好的材料把永业教堂给我修得光辉万丈。另外，我再给你1000万鬼币，今天之内给我招聘至少1万名员工，薪水按顶格每月1000鬼币算，提前发放，能做到吗？老板，这招聘这么多员工，具体是做什么呢？当然是参与教堂的修缮和扩建工程。总之，人先招进来，钱先发下去。系统立刻向永业教堂对公账户转账1400万鬼币。支付成功。老毛，酒厂现在账上还有多少钱？运转需要多少？老板，不瞒您说，快见底了，原材料采购、设备维护都等着用钱呢。给你1000万，一半用于扩大生产，另一半大量招工，提前发薪，今天内把规模给我扩起来。1000万，老板问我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支付成功，向远郊酒厂支付1000万鬼币。陈雪，酒店刚经历动荡，需要稳定人心，提升形象。我给你1000万，其中一部分用于全面升级酒店团队，另一部分用于招聘，把酒店人员规模翻几倍，待遇按每人每月1000给。明白，老板，我会让天轨大酒店以全新的面貌成为山海市的标杆。支付成功，向天轨大酒店转账1000万鬼币。当前流动余额220万鬼币，还剩200多万，总算可以松口气。第11个小时结算完毕，复利奖励到账，鬼币加2.048亿鬼币，当前总流动余额2.07亿鬼币，请宿主继续努力消费。2亿，又多了2亿，我还能怎么花呀？我还有什么办法能快速烧掉1.6万亿？等等，陈雪，她是半诡异化的存在。她说鬼币对诡异而言是修炼资源，可以吸收吞噬。如果她可以无限吞噬鬼币来提升实力，陈雪，以你现在的状态，如果有无穷无尽的鬼币供应，你能无限吞噬转化为自身力量吗？理论上是的，鬼币是规则能量结晶，对于能吸收它的存在而言，确实是近乎无限的燃料和补品。但老板，这太奢侈了。如果我自己变成诡异，或者拥有一个能无限吞噬鬼币的容器，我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快速的消耗掉海量鬼币吗？系统只禁止收购场景和违规赠与。如果我自己使用鬼币来强化自身呢？系统，如果我使用鬼币提升力量，这算违规消费吗？经判定用于直接强化自身实力，属于合理资源投入，不违反消费规则。但请注意，此过程不可逆，且强化存在个体上限与转化损耗。找到了，最后的出路。陈雪，告诉我如何让我成为诡异。老板，你要成为诡异？峰哥，你真的要把自己变成诡异？有才，这是没办法的办法，你应该懂的。老板，我必须提醒你，一旦主动选择成为诡异或半诡异，就意味着彻底放弃纯粹的人类身份。我有我必须这么做的理由。你之前说，当年天鬼是将你带入极乐公寓，才完成了对你的半诡异化改造。是的，以生命形态转化，但具体过程我并不清楚。我当时已被天鬼控制并打晕，醒来后身体就已经变成了这样。极乐公寓这个场景我知道，在黑市传闻里，
它是10大场景里最让人类毛骨悚然的一个。据说很多人会变成没有自我思想，只知道遵循某种规则的活体诡异，出来的人也对里面发生了什么绝口不提。没有思想的诡异，那比死更可怕。天鬼已死，秘密藏在公寓里，我没有时间慢慢寻找其他途径了。比起被系统彻底抹杀，至少那是一种存在，而且可能获得真正属于我自己的力量。天鬼已死，想知道具体方法，只能亲自去一趟极乐公寓了。峰哥，我们真的要进去吗？我感觉这地方比天鬼大酒店还要邪门。有才，你留在外面，这次我一个人进去。不，峰哥，虽然我怕的要死，但我们是兄弟，要活一起活，要变一起变。这傻小子，那就一起。花爷来到极乐公寓，我想找到将人类转化为保留完整意识的诡异的方法，价格不是问题。住一晚上，你会找到答案。我可以直接支付巨额鬼币买下这个方法，或者请你直接操作。住一晚上，你就能找到答案。不对劲儿，他对几亿鬼币的反应太平淡了，他所求的根本不是鬼币。那么，我们以参加极乐公寓诡异场景的身份入住，规则是什么？很简单，住一晚上，活着离开，就算完成场景。就这么简单，没有其他任务、规则、禁忌？对，只是住一晚上。没有退路了，转化方法或许就在这住一晚的经历里。好，我们住一晚，2间房。1间就够了。请吧。百慕，那6000万鬼币是否已让你迷失了方向？绝无此事，属下始终坚信并维护鬼律司的规则。那你为何要提醒那人类林峰误入极乐公寓？果然被盯着。表面上我是司长，可一切最终解释与裁决都在这规则化身手中。我不过是个高级傀儡。大人明鉴，属下正是深知林峰疑心极重，行事反常。若我表现得毫不在意，甚至鼓励他去，他反而会起疑心。最好如此。林峰无论他背后站着哪方势力，携巨额鬼币贸然搅乱山海市既定格局，都只能有一条路，死路。鬼币我们可以收下，人必须消失。属下明白，只要他踏入极乐公寓，如果无法转化，必死无疑。即便他侥幸成功转化，新生的诡异之躯与灵魂，也必将完全纳入大人您的掌控之中。生杀予夺，皆在您一念之间。人类身份确实让我鬼律司不便直接干预，加之那近乎无限的鬼币，着实麻烦。但过了今晚，一切都将不同。极乐会为我们消化掉这枚不安分的棋子。你们好，我叫陈进，看气息你们也是人类吧？太好了，这地方总算有点人气了。那位是冯少奇。我来了大概1个小时左右，至于冯先生来了多久，我就不清楚了。哦，对了，方便问一下，你们来这儿也是冲着化身诡异来的吗？化身诡异？你们是抱着这个目的来的？还有人主动想变成诡异？当然了，如果不想寻求转化，谁会主动踏进极乐公寓这地方？难道你们不是？
你猜对了。不过你是为什么想要化身诡异？你不认识我，也不知道我们的目的。看来你们不是我们反抗军的人。反抗军？你们是反抗诡异的人类组织，那为什么还想变成诡异？反抗军？我听说这几年被诡异势力打压得很惨，他们的人竟然想变成诡异。既然你们不是反抗军，那你们冒着巨大风险进入极乐公寓，寻求转化诡异，又是为了什么？峰哥，我这是怎么了？有才，什么感觉？开始了，这是被极乐公寓的规则力量同化，转化成诡异的第一步。我不想变成诡异啊，峰哥，我还没娶媳妇呢。为什么我没事？这转化的触发条件是什么？这就是极乐公寓最让人捉摸不透的地方。只要在这个房间待上一晚，大部分人都会开始这个转化过程。但是像我们反抗军的人，不知道为什么来了很多次都无法成功引发转化。目前看来完全是随机的。不可能，只是我们还没有发现规律，或者有人隐瞒了关键信息。仔细回想，就在你身体发生变化前一刻，你在想什么？做了什么？碰到了什么？任何细微的感觉都不要放过。我什么都没干啊，就在听你们说话，心里害怕，想着千万别变成怪物，然后就这样了。当他的身体彻底透明化，转化就完成了。而转化后，有的人能像陈雪那样保留完整的人类心智和记忆，有的人则会彻底沦为没有意识的诡异空壳。我不要啊，峰哥！回答我最初的问题，你们反抗军以反抗诡异、解放人类为使命，为什么反而处心积虑的想要转化为诡异？因为我们打不过人类的身躯，人类的力量在真正的诡异面前太过渺小了。我们逐渐明白了一个残酷的事实：想要战胜诡异，或许必须先成为诡异，哪怕这意味着背叛我们曾经的人类身份。峰哥，如果我真的变成没脑子的怪物了，你记得给我个痛快。要是我还有脑子，我还跟你混，帮你花钱。看，这就是命运的无常，我们渴求却不得，你们畏惧却降临。第7次了，我依旧是个旁观者。所有诡异场景，无论多诡异，核心都建立在规则之上，绝不能出现真正的随机，否则鬼律斯的秩序基石就会崩塌。这里的转化一定有它内在的可循的逻辑，只是被表象掩盖了。陈进，回答我一个问题：你们反抗军里那些曾经在这里转化成功的人，有没有最终保留了完整人类理智的？有，虽然不多，但确实有。但他们转化成功，保留了理智之后，是不是都选择了离开反抗军，甚至可能与组织失去了联系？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知道这个房间的规则是什么了。规则就是内心深处越恐惧，越快被转化成诡异。那些发自内心强烈渴望追求转化为诡异的人，反而会被规则拒绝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我们反抗军的人为什么会有人成功呢？你们那些转化成功的同伴，或许他们的信念早在一次次失败和绝望中动摇了。转化后，他们保留了理智，面对自己新的诡异之躯和与昔日战友理念的根本冲突，这才选择了离开。陈进，你来了7次都未被转化，恰恰证明了你内心深处对成为诡异这件事最坚定的信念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我们反抗军打算通过成为诡异对抗诡异，就是个笑话。除了你们这种怀有特殊目的的反抗军，这世上绝大多数正常人类，谁会发自内心的渴望变成诡异？所以踏入这里的普通人类几乎注定会触发转化。你是那个传闻中1天之内连续买下鬼鬼乐赌场、永夜教堂、远郊酒厂、天鬼大酒店4大场景，和鬼律斯百目星君称兄道弟，手握血色银行至尊卡的人类林峰？规则只能解释有才为什么被转化，但不可逆和保留理智这2点才是关键。如何控制？峰哥，我的脚没感觉了。告诉我所有细节，关于转化后是否保留理智，你们观察到什么？都一样，一开始转化人就定在原地不能动，但还能说话，从脚开始一点点往上，直到全身透明，最后头颅消失，重塑成诡异身体。理智是否留存，只有重塑完成那一刻才知道。我们试过所有方法干预都没用，完全影响不了。不对，陈雪当年绝不想变成诡异，但她成功了，
还保留了理智，而且是在昏迷中完成转化的。这说明转化过程可以被干预，甚至被定制。谁在控制？极乐婆婆不在房间里。陈进，你来了7次，这7次冯少奇是不是都在？在，每次都是他先到。我一直以为他也是来尝试转化的。那其他人来的时候呢？他也在吗？这我不清楚，但反抗军其他小组汇报时，好像没提过有这么个固定的人。那你能确定他是你们反抗军的人吗？我没在组织里见过他，但他说自己也是。你怎么发现的？一个连续失败7次、求而不得的人，不该是这种置身事外的冷漠。刚才我们剖析规则时，任何一个真正的人类听到那种颠覆性的真相，都该有震惊。他没有，他的平静出卖了他。很精彩的推理，林峰先生，不愧是能搅动山海市风云的人物。那么，猜猜看，我又是谁？或者说，我是什么？我猜，你就是极乐公寓这个场景的一部分。极乐公寓？哼，他还不配让我成为他的一部分。老实说，我对你有点失望，比预想中差了不少。哼，差。所以，极乐公寓不止表面上这么简单，对吧？让我猜猜，地下或者更深层的地方，才是你真正的地盘。知道我的身份，专门在这里等我。现在全山海市都知道我手握4大场景，和百慕星君有交情，还有血色银行背景。正常不会有诡异想正面招惹我，但你显然就是冲我来的，所以你的位置至少在百慕之上。可我实在想不通，一个区区极乐公寓10大场景里排名靠后的存在，凭什么有这种底蕴和胆子？有趣，真是有趣。虽然不知道你背后站着哪路神仙，但这股聪明劲儿还算对味儿。我是谁，你不用管。今天我只有一个目的，帮你完成转化，让你成为诡异。你看，这和你原本的目标不是完全一致吗？和我想的不一样，我原以为他是来阻止我转化，或者有别的图谋，没想到他的目的竟然就是帮我转化，这更不对劲儿了。我们的事可以稍后再说，你既然有能力控制这里的规则，能不能先停下我兄弟的转化，把他恢复原状？当然可以，毕竟他只是个无关紧要的角色。看，很简单。那么现在，我们可以专心谈谈你的转化了，林峰先生。不行，林峰先生，你绝对不能转化为诡异。啊？为什么？你们反抗军不都在追求转化吗？为什么我不行？您不一样，从你1天之内连收4大诡异场景开始，您在山海市的身份就已经特殊了。人类已经几乎没有希望。这几年，山海市人口锐减了9%，剩下的1/10还在不断消亡。我们反抗军曾预估过，最多3年，山海市的人类将彻底灭绝。灭绝？对，灭绝。因为诡异场景的运行机制，本质上就是一场针对人类的缓慢而不可逆的清除程序。哪怕最简单的场景死亡率只有1/1000，但一个人要活下来，每月都必须参加1次，1年12次，10年120次，概率累积下，死亡是必然的结局。诡异场景任务的逻辑终点就是人类灭绝。这么严重吗？我们平时只觉得难熬，没算过。他说的数据是真实的，诡异世界的底层逻辑确实指向人类的最终消亡。但事到如今，说这些又有什么用呢？
不如让我帮你们全部完成转化，成为鬼异，获得永生，彻底摆脱人类这个注定消亡的种族身份。林峰，别听他的，人类还有希望，你就是人类最后的希望。而我现在终于知道你是谁了，怪不得林峰能一路无阻的来到这里，怪不得4大场景的代理人，甚至鬼律司都默契的没有真正阻拦。你是规则，对吧？无论是鬼律司还是诡异场景，都建立在规则之上，必受其约束。任务场景为何总在变化，却要遵循某种铁律？鬼律司为何只是维护者而非制定者？因为制定规则，管理这山海市所有诡异的存在，就是规则本身。而你，冯少奇，是这座城市无形的网，是规则的体现。林峰，你绝对不能转化为诡异，你不是普通的希望，你可能是我们发现的唯一的真正的。你话太多了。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没什么，现在我们继续谈谈你的转化。林峰，你没得选，要么成为规则的一部分，或者被规则抹去。不能转化，最后的希望，唯一的什么？规则亲自下场要逼我转化，这绝不是帮助，这是要把我也变成他的一部分，或者彻底控制我。陈静到底知道什么？我该怎么办？鬼世界降临的那一刻起，人类的结局就已注定，转化或者死亡，这是规则，也是宿命。因为你是唯一的变量，林峰，我不知道你如何获得那近乎无限的诡秘，但能让人类延续下去的唯一可能，就是让人类掌控一个或多个诡异场景。只有成为场景的主人，才能将参与者的死亡率降低，才能开辟出真正的生存区。如果我转化为诡异，同样可以继续掌控我的场景，有什么不同？陈金，我倒是小瞧你了，竟能挣脱我的控制，而且你知道的比我想的要多。不过知道规则又如何？就凭你们俩，也掀不出什么风浪。因为你一旦成为诡异，你就将被纳入规则的直接管辖之下。整个山海市所有诡异、生杀予夺最终解释权都在规则手中。你现在是人类，规则无法无端抹杀一个未违反和谐规则的人类，这是铁律。可你若成了诡异，就等于自愿走进了规则的笼子。原来如此，所以他才如此迫切要帮我转化。我不是普通的不稳定因素，我是人类目前唯一可能破局的关键。转化我，就等于彻底控制我，消除这个最大变数。呵，我真是太蠢了。主教、老毛，甚至百慕，他们话里话外的提醒和顾虑，原来指的是这个。你死了，人类就真的只剩灭绝这一条慢行道了。你现在拥有的势力，在规则面前不堪一击，但只要你还是人，规则就动不了你。你的人类身份是防火墙，也是最后的火种。我不是圣人，我本来也只是个被系统逼着花钱的将死之人，我救不了所有人，但是至少我不能变成帮助他们灭绝自己族群的工具，但不能成为压垮人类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我拒绝转化为诡异。峰哥，你的脚！规则响应了，你越是坚定的以人类身份抗拒转化，转化的力量就越会以更凶猛的方式降临。拒绝即是处罚。林峰，你的意志很坚定，但这只会让你更快的、更彻底的成为我们的一员。你当真以为我连一个小小的陈静都无法控制？极乐公寓的规则竟然被用在了这里，我越拒绝，转化越快。他从一开始就在诱导我坚定人类的立场。这样不是挺好，省了我不少力气。你越是坚定的以人类身份抗拒，规则就越会帮助你完成转化。而像他们这样真心想变的，反而需要我亲自帮忙。所以我乐意让他把那些大道理说完，说得越好，你抗拒的越彻底，转化就越顺利。我可以不当救世主，但我绝不能成为扼杀族群希望的刽子手，必须做点什么。停下，快把峰哥变回来！变回来？我费尽心机才推动的转化，你让我逆转？哼，天真！规则，我猜你肯定知道我们准备了什么来对付你。放了林峰，把那个东西的下落和启动方法告诉你。
你们反抗军真以为自己无所不知，手握底牌？哼！你们偷偷铸造的那把规则之刃，我早就知道了。可惜那东西残缺不全，根本伤不了我分毫。人类的灭亡是注定的，区别只在于演出的时长。林峰，乖乖配合完成转化，我或许可以让这个灭绝的过程拖得再久一点。如果你不配合，我不介意让这场戏明天就落幕。林峰，跑！我来拖住他！你是最后的火种，你必须活下来！你们该不会真以为这事有讨价还价的余地吧？老子是天，山海市所有诡异与人类，生死皆在我一念之间。你们这些蝼蚁，凭什么觉得自己有资格活着？检测到超高浓度规则能量，扭曲宿主生命形态，解锁临时战斗权限。宿主可立即使用鬼臂，对自身进行等级强化。等级划分1到9级。现发布强制任务：抹杀叛乱者，进化规则。原来系统你还有这个本事！哼！喂，那个自称为天的家伙，你的剧本该换我执笔了。凡人竟能驾驭鬼臂之力，但是不管你背后是谁，山海市是我的。拼了！系统消耗1个异鬼币强化，余额减少1亿鬼币。再消耗1个亿，余额减少1亿鬼币。走，立刻，别回头！峰哥他在里面喝。今夜之后，山海市将迎来他真正且唯一的主人。老板他……我们无能为力。真是让我意外，你背后存在越来越让我惊叹了。但到此为止了，鬼灵结束了。警告：检测到宿主即将被次级规则实体强制同化，最终协议启动，现一次性授予系统全部剩余资金1.6775万亿鬼币。最终任务：10分钟内完成对当前规则体的净化，失败惩罚形神俱灭。终于等到这一刻了，系统先烧5000亿！什么？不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拥有如此海量的鬼币？我不信，我不信！信不信，由不得你。请注意，剩余时间8分钟、7分钟、6分钟。剩余时间最后1分钟。该结束了，系统注入所有余额。不！规则不修，我不可杀！你不能！不可杀！无论尔等来自何方，所持何力，限尔3日，请赴九州殿听罪。那是九州殿，传说统领此方世界所有高等规则与秩序的至高仲裁之地。它真的存在。